你看看烧鸡，这就不一样了吧？换一个，我换一个大烧鸡。让你们多吃一会儿好了，烧鸡晚点告诉你们。你太过分了你。哎，这烧鸡马上就是，感觉这个桌子都丰富了哈。我吃个啥呢？香不香吧？香。香吗？嗯。哎呀，我妈吃。哇，这个鸡啃。你好好吃，别上那虎出。逗你玩的，我要吃块肉得了。行，你们三个多喝点。我老丈母娘给我媳妇喝的是米酒。我老丈整的白酒，我这不行，我这开车不喝酒，看着他们喝，一会儿我多吃点，看多香。咋的了？所以我买俩嘛，俩还不够吃，还有点小。过两天给你整个大鹅，熏个大鹅吃。大鹅够大，那必须真的。关键咱这也不怎么下雪，等下雪了，给你买个大鹅。切，哎，干巴的炖更好吃，不炖酸菜。哎呀，行，多吃点，我也要上去了，我也要开吃了。再喝一口，来，这你让它干一个，干了吧，米酒干了吧，白酒随意。给我媳妇干了。